小朋友一起爬树游玩是儿时难忘的回忆之一，但是到了现代，为了安全考量，爬树已经是被禁止的。积极镇公所有感现代小朋友对于树木不怎么亲近，特别举办了安全设备齐全的爬树活动，大人小孩挑战爬树，一起同乐，充满教育意义。亲子将近百人一起来到吉吉特生中心周边的树林，参加难得的爬树活动。吉吉镇公所邀请到专业团体来带领学童爬树，希望借着特殊的户外教学，提供参加学童挑战自己，也学习克服困难的精神。那这个活动的目的呢，主要有三个面向，一个是促进亲子之间的感情，他们可以一起来参加这样的健康的户外活动。另外呢，可以希望透过活动中孩子们可以认识树的生态，以及对于培养这个对于这个大自然敬畏的心。那最后就是希望他们在攀爬的过程中来克服这些挫折，那培养以后这个面对挫折克服挫折的这个能力。这样这边主要就是让学习他们，让小朋友去上攀，然后做滑降，还有在树上荡秋千啊，主要这三个活动，还有走绳，好让他们可以在一个紧绷的扁带上，然后去练习走路，然后让他训练他的平衡感。参加学童在专业志工的安排之下，使用救灾规格的设备，用自己的力量来爬树，然后再慢慢下来地面。学童都要克服掉至6到9层楼的高度，虽然有一点害怕，但是大家都感到很好玩，很有成就感。因为这是一个很棒的活动，很棒的体验。那之前我们有带过小孩子去玩类似这样的游戏，但是呢，室内的跟室外是不一样的。借由爬树的过程中，让小孩子知道说，你的人生就像爬树一样，你遇到困难必须有勇气的去解决它，然后坚持的去做好。那借由大树给我们的力量之后，我们爬到树上可以看到不一样的世界，让小孩子站在那里看看不一样的世界。那这个活动最主要就是来的话，我们会帮小孩子穿安全装备，像头盔啦、吊带这些东西穿好之后，我们会教他攀爬的技巧。难得的机会能够来爬树，小朋友们都玩得很高兴，陪同一起参加的父母也才知道，原来小朋友爬树是一种亲近大自然的方式，也学到克服困难、自我挑战的重要意义。